十年前，14岁的初中2年级学生被解放军叔叔从地震的落石中救出。那一刻，他记住的是军绿迷彩。时光荏苒，当年的震区少年已变成一位英姿勃发的军人。作为中国国际救援队的一员，曾经在地震中被救的他，更为珍惜这份冥冥之中的缘分。叔叔，你在哪儿？我想让你看到我穿军装的模样。军事纪实本期播出，长大后我就成了你。我是建天林，来自四川青川。在2018年汶川大地震中，一名解放军叔叔把我从地震中救了出来，这是我当时的照片。后来我考上了军校，如今10年过去了，我成为了和你一样的人。叔叔，你能看见吗？我一直在找你，你在哪里？2018年初，一位来自基层部队的学员排长江天林委托我们军事纪实栏目发出了一条寻人启事，寻找10年前在汶川地震中的救命恩人。而这条消息也很快在互联网上引发了众多关注。手机上弹出的各种信息都是关于我去寻找这个曾经救我那个叔叔的这个信息，我大家感到好像寻找曾经救我那名解放军叔叔已经不是我一个人的事了，好像是大家都在帮我去寻找。江天林今年24岁，刚刚从国防科技大学毕业，分配到基层部队学习。记者见到他时，他正在训练场带兵，一身戎装，意气风发，而又显露着几分文气。而在被媒体关注前，江天林的大多数战友并不知道他的从军故事源于一段生死之交。不想给别人说，一方面是因为可能我真的不想谈这个，另一方面可能也是一种内心的恐惧吧。其实就是你当回忆那些画面的时候，其实内心还是会恐惧的。2008年5月12日，汶川8.0级大地震，当时在青川县读初中2年级的江天林九死一生，从宿舍楼里爬了出来，而他的很多同学和老师未能幸免于难。二楼吧，我那时候住二楼，当我们二楼的学生逃出去的时候，其实我们身后的宿舍楼就已经塌了。那个时候第一个感觉是黑暗，就是你感觉看不到，也看不到光，也看不到自己的路之后在哪里。尤其是在地震的时候，你感觉曾经的家，那些非常活跃的教室，几秒它就没了。自己不知道自己那个时候该往哪里走。站在满目疮痍的废墟前，年少的江天林像是受惊的小鹿，此时回家成了他唯一的想法。我就一个人偷偷的从学校溜出去了，走到在东河口那个地方的时候，就遇到了余震。余震的时候山上就爬坡，然后就有很多落石嘛，然后那个时候就自己就被吓傻了，因为特别小嘛。千钧一发之际，一双有力的手将他抱了起来。在我自己快被那个石头砸中的时候，他就过来一把把我给抱走了，然后他自己被那个石头给砸了。救下江天林的是一位带领官兵正在向镇区行军的营长。恍惚之间，江天林第一次看到了那一抹迷彩绿，而后的很多天里，在江天林的脑海里总是出现营长的样子。不是很高，但有点
微微发胖的感觉，但是他那种脸非常的非常的看着很温柔，有一张很温柔的脸，那种感觉就是不会像那种电视剧里演的人比较冷眉啊那种特别严肃的感觉，就他给我的感觉就是非常的非常的和蔼可亲。灾后这些身穿迷彩服的军人成了幸存者们最大的依靠。在蒋天麟的印象中，叔叔们仅仅用了3天时间搭起了300顶帐篷，30天建好了300间板房，为伤痛的土地撑起了一片绿色的希望。那个时候搭帐篷的话，基本上就是那些解放军过来给我们搭帐篷，然后他也会带人，每天都会过来。那个时候我有写日记的习惯，然后他看到我日记了，他就在那些倒塌的山坡里面找了很多笔记本，然后给我送过来，让我还有什么想写的，有什么想说的都可以写在上面。那个时候心里对军人就有一种莫名的很崇拜也很向往。那段日子蒋天麟每天都能看到军人的身影，在最危险的地方，在最悲痛的时刻，在最温暖和激动的瞬间。然而让他感到遗憾的是，直到部队离开，他都没有问过救命恩人的名字。当时他们走的时候特别特别早，那时候当我到那儿的时候，他们已经在车上了，他就第一眼就看到我了，然后他那个时候叫了我，那时候他叫我小孩，他说他们要走了，然后说那个时候他说要我争取能够走出大山，他说只有你走出大山，好好读书，你才能有自己的未来。2008年的汶川大地震，给每个中国人都带来了不可磨灭的记忆。对于蒋天麟来说，那是一段不愿提起的伤痛，也是改变一生的转折。照片中看似文弱的男孩，那一刻从未如此清晰地知道自己未来的方向。有的时候一句话就真的能影响你一辈子。其实从我选择要当兵，然后之后到国家地震救援队要学习这个救援，其实都是因为今天的地震，也都是因为我是被他救出来的，有这样一个信念的支撑。地震发生几个月后，蒋天麟重返学校，在军人们亲手搭建的板房教室里努力学习。也许是有了清晰的目标和强大的动力，蒋天麟的学习成绩从排名倒数一跃成为了前几名。最终在4年后，他拿到了国防科技大学的录取通知书，穿上了这身军装。从2008年汶川地震的时候他见到我，从那个时候我就想着要当兵，因为我觉得我的生命是他给的，是解放军给的，所以我想把我的生命再融入到这个集体里去。军人定当百炼成钢，从国防科技大学到基层部队，蒋天麟将面临怎样的考验？从被救者到施救者，在中国国际救援队的学习经历又会给他带来怎样的体验？军事纪实正在播出，长大后我就成了你。2018年初的隆冬季节，中国国际救援队在地震训练基地展开一次模拟搜救训练，学员排长蒋天麟和陈汉将分别带领2组救援队员完成搜救任务。而这一次的模拟搜救训练也是蒋天麟第一次救人。心情还是非常迫切吧，就是很想学，我之前从来没接触，就是真的非常非常想掌握地震救援这项技能。在军校毕业分配的时候，蒋天麟从未想过自己有一天能够来到这样一支有救援专业的部队。
而这支部队也曾执行过汶川地震救援任务。我们救援队全称是国家地震灾害紧急救援队，对外称是中国国际救援队，成立于2001年。队伍成立的十多年以来，先后赴巴基斯坦、伊朗、印尼、日本等10个国外地震区域，四川、青海、甘肃等10余个国内区域执行救援任务。我感觉好像是，感觉像一个轮回一样，而且当时我也是从地震里面走出来的。我想，如果我能够在毕业之后能够再分回一个曾经去汶川救援过的部队，其实也算是一种感恩吧。蒋天麟所在的部队除了军事训练外，救援作业也是他们日常训练的科目。这一天的训练由三部分内容组成：高空救援、水平搭梯救援和破拆救援。蒋天麟、陈汉两个小组同时展开。你们四个，他是负责楼下的作业，然后其余人跟着我。但是我在上面跟你们沟通，是吧？然后就尽量保证这个梯子比较安全，是吧？蒋天麟在学校学习的是工程兵指挥，虽然和现在的救援作业相通，但是大多数科目都是从零做起。和其他小组同时训练，尽管无形中的比较让蒋天麟感到了压力，但他不会轻易服输。个人的性格也是一个比较喜欢比较争强好胜的人。蒋天麟嘛，他是比较要强的。自己呢，从我了解的，上学的时候包括来了我们部队以后，他各方面呢都比较要强，自我要求定的标准呢比较高，这样他自己呢略显强势。要强是蒋天麟身上的一个标签，这个戴着眼镜看似文气的排长，从立志成为一名优秀军人的那一天起，就从来没有在任何事情上认过输。因为第一次我们主要搞的是基础体能训练，我说你这3公里刚从军校回来，能合格吗？他说班长，我这不是单单合格，我是要拿优秀的。事实证明也是这样，因为我是被别人救出来的，相当于我的生命的另一半是别人给的。我觉得既然别人能够冒着他生命的危险去救我，我觉得我没有理由去浪费我这个非常来之不易的这个生命。蒋天麟亲身经历过地震，更能感受到一名幸存者等待救援的心情。然而当他一腔热血跑上训练场，才发现救援远不是他想象的那么简单。还有一捆，还有一捆，我上去把那个绳子放下来，上，一捆不够啊，背上去，所有的全背上去，绳子。慢点啊！慢点，头往上看，不要往下看。在蒋天麟的救援小组里，因为有些恐高，一名队员的行动出现了迟疑。他是什么问题？问题就是对我临时指派他的队员，分到他组里边的，他没有清楚的第一手了解这些情况，在提前上来之前，他应该询问一下。我们是高空缓降的科目，但是呢，他有高空的，也有地下的，他可以把不适合高空科目的队员安排在地下来进行训练。这个绳放吗？这个绳在后面准备吧，都是女士。我再提醒一遍，你是带队者，不是作业员。作业的同时，更重要的是把控全局，指挥好大家，协同高效的展开作业，是否清楚？清楚。可能当时已经完全沉浸在这种救援的环境中，就是完全不说怎么去指挥了。由于救人心切，
蒋天林总是拿起装备就开始操作，而忘了自己需要合理分配组员。前两个科目高空救援、水平搭梯救援，虽然蒋天林小组最终完成，但他们却浪费了很多时间。下一套啊，准备下一套。解不了了。这个谁接啊？我全收了。来抬，一二，接。慢点，慢点。自己在沟通上还非常欠缺，就是没有学会怎么去掌握楼上楼下两个作业小组的作业流程，然后也没有充分发挥我们每一名救援队员他的能动性。总感觉在考核的时候啊，有人忙得这个忙破了头，有人却不知道干什么才能忙。接下来的破拆救援是最后一个训练科目，也是最接近地震救援现场的科目。蒋天林的小组搜救犬率先发现了幸存者。下面人能听到我吗？下面人能听到声音吗？可以。啊，你不要紧张，你不要紧张，我们是中国国际救援的队员，我们会马上对你实施营救的。好，你一定要保持清醒。目前来讲，天林啊，收到。你那个想 C 位了以后，拿仪器上。好，明白明白。第一小组人员携带声波、生命探测仪到幸存者位置。声波是用来定位的，现在都定位了，也都跟幸存者联系上了。你用蛇眼看他的具体情况。在进行蛇眼探测后，确认了大概的搜救范围。然而，如何营救却是一个十分纠结的问题。你在这个管下面，学校这个点肯定不能动了。对，这边不能动。从这边破拆。破拆的话，这连着吗？很厚，应该没有连的。这破拆不行，这上面还有个管。有个管壁，上面还有一层。不只是，哎呦，这很厚的，特别厚，这个。没有。这个很厚。然后另外两边，破不了啊，因为两边破不了。因为你考虑了很多，刚开始发现这个幸存者的时候，其实它边上离的地面是很薄的，其实就有很薄的水泥板。如果我们把它破拆掉，其实就完全能把救出来。但是我们恰好就不能在这个地方破拆，一方面是它离救援者太近了，我们如果在上面破拆的话，那些幸存者就在它身边进行破拆，有些因为震动引起的这种掉落的水泥块啊，可能会再次砸伤幸存者，这样的话又造成二次受伤。那个导弹机行，三点破。要不你先在这画个，大概画个位置，画个位置，然后我们照这个眼，然后进队。行。作为现场的指挥员，需要对现场进行判断，并且和小组队员协力配合。经过商议，蒋天林他们决定，在稍远的位置进行破拆。就拦住也了，对。讲，等一下，你在这个等一下作业的时候声音会很吵，到时候你随时在这趴着问他的情况，不让他害怕，好吧？原本蒋天林想等破拆之后，让一名队员进入狭小空间，把伤员从里面转运出来。然而破开第一层后，他们却发现，下面还有一层更厚的水泥板。等一下，等一下，你伤员在哪儿呢？伤员在这儿。伤员在这儿，你从这儿下去，然后你打算怎么着？从这边再横着再穿过去。你看下边这块板有多厚。他在研究制定方案的过程当中呢，考虑的不是很全，方案呢制定的不符合实际，导致了返工。那等一下，人能进去就行。小心啊！我再给他接线，讲，线，后面那个木板，你身后的那个木板破木板，人在那边，就是把木板
那不错了，我这边能不管。在重新选择了破拆方向后，一名救援队员终于可以进入废墟中，对伤员进行近距离救援。左手骨折，就不要动他的手，不要动他的手，你慢点进去，而且不要碰到他的面部。中锋这边拉的是小心一点，慢慢拉。来，慢一点。受伤的时候腿一定要保护好，左手左腿再看一下固定松没松。他两个受伤的时候腿固定有没有松掉？让他扶到坐起来的时候，把注意他的锁腿。好了，慢点。你这只手是进去的，手是好的，右手是好的，给我们。慢点。好，手，抱腰。慢点。腿慢点。慢点。在腿下边，别动他们。抱腰。当时救出来的时候是感觉，因为之前整个破拆作业一直都非常的紧张，然后当我看到幸存者被我们施救出来之后躺在担架的时候，那一刻我感觉就是心里有一块石头好像落地了。在江天林小组救出幸存者的时候，另一组队员也已经完成了任务，他们也成功的从狭小空间把一名脊柱受伤的人转运到了安全地带，但是综合两队的表现，降天灵组稍逊一筹。以前总有人救援不外乎就是破拆一些东西，然后把受困人员直接给救出来就可以了。但是今天在这个实际操作之后，其实并不是这样的，他会考虑到很多，比如说我们要实施救援，我们的首先得确定我们受困人员的位置在哪，自身的情况怎么样，受伤的伤势怎么样，情绪稳不稳定，还要考虑到他身边的环境怎么样，我们要怎么去营救，而且要在最小程度上减少我们的工作量，要在最短的时间内进行营救。这是降天灵第一次带队完成救援任务，虽有青涩和不成熟，但已是他实现愿望的坚实一步。自从进入中国国际救援队参加训练，江天林就一直想找到那位曾经救他的解放军叔叔，让他看看自己现在的样子。十年前曾经那位把我从汶川大地震中救出来的米彩叔叔，你现在能看到我吗？今天我在救援训练场进行了地震救援训练，虽然我表现不够好，但是我能够很真切地感受到十年前您当时的心理状态，我也更明白。虽然到目前为止江天林还没有那位叔叔的消息，但他没有放弃，他用手机录制了一些视频，记录了自己在中国国际救援队的成长。江天林期待着有一天能见到叔叔，让他看看自己救下的孩子已经长大成人，成为了一名和他一样有责任有担当的中国军人。这个在新兵营还因为不适应部队生活常常流泪的女兵，却梦想着进出女子特战队，成为一名特种兵，主动参加集训队选拔。她能否经受一个个艰难刻苦的挑战？在挫折面前，又是什么力量支撑着她勇敢追逐最初的梦想？